北市府门禁森严，就算假日有保全警卫在巡逻，没想到现在却扯出保全疑似是网军。前一天，资讯局坦承，这位在 PTT 上发文的林先生是台北市会展产业发展基金会的林姓员工，网络名人四叉猫继续追进度，指这位林先生的老婆刚生第四胎，是负责保全等场域相关业务工作，先说自己没有真实女朋友，又说自己有三个小孩，前后人设似乎自相矛盾。他在我们。 单位也蛮久了，那是不是真的有三个小孩？这当然都是真的这样子。基金会解释，林姓员工是负责督导保全业务，而并非当保全。但就算发文内容不是造谣，而是林先生的真人真事，但上班时间挂网发文，难道是公务性质吗？到底我们是不是台北市政府有用人民的纳税钱养了这些网军来带风向呢？ 这到底是组织行为还是个人行为？我觉得台北市政府有必要要向社会大众说明清楚，不让市府断尾求生。绿营议员在质疑，要让公务预算养网军的再烧向更高层。金星黄宣芳、博峰采访报道。